咽喉咳嗽总有痰，3个妙招谁用谁知道？咽喉里有痰的人看过来，3个生活小妙招谁用谁知道？第一，用淡盐水漱口。淡盐水有一定的消炎杀菌润喉的功效，我们可以将少量的食盐放到适量的温水当中呢，配成淡盐水来漱口。漱口的时候头要尽量的后仰，漱口以后呢，建议大家最好半小时以后再喝水。第二个妙招就是可以尝试用水蒸气的方法，我们可以取一杯热水，用口鼻呢吸入热水中的这个蒸汽，通过我们的咽喉部的时候呢，对附着在咽喉部的这种黏痰呢有一定的疏解作用。有条件的家庭呢，最好选用加湿器，因为加湿器吸入的时间更长，效果会更好。第3个妙招就是每天要保持足够的饮水量，一般呢饮水至1000到2000毫升左右。水分呢可以稀释痰液，促进痰液的排出。这些方法你都记住了吗？